唱英文歌哎。哎，你也有写那个吗？歌词吗？我一定会写，因为原住民本身那个英文不太好，你知道。不然你就直接先来唱给我们听，好不好？好。好，好，加油喽！加油！大鹏兄，他算是比较有一点，他唱的迷糊啊，唱的自然的感觉，对啊，音听起来哎，好像就是英文歌，可是实际上，你介绍一下，海东什么的 ？I don't mind speeding sometimes。哎呦哎呦，哦有有，你明明会英文啊，就这边继续念下去 ，Just hanging here with you。哎呦，扬腔扬调的嘛，直接又练了，感觉还蛮美的。哇塞 ！I don't fight too many guys. OK， 还会加 guys， 练。哎呀 ，Let treat me like you do， 这怎么念？哦，这个难。Those other guys all 一连串。哎 ，want to take me for a ride， 是不是啊 ？A ride。But when I walk, they take off. 啊，这怎么念？苏珊。苏珊。苏珊。苏珊的。你很像，我是苏珊。以下就是小薰的经典名句啦，苏珊笑撕掉笔螺丝，我只能说这样的英文呐、啊，教过你们英文老师哭笑不得吧。接下来一位。Oh no！ 快歌来了。永柱，你要怎么样？我今天要带来一首快歌。什么样的快歌？大概是耳熟能详的一首。耳熟能详，能熟。对，耳熟能详。那不会了。耳熟能熟。不要乱用。好，开始。开始了没啊？唱了没啊？都开始了。You, yeah. I know you want it. I know you want it. 一起洗头洗，不行。And in the back of your mind, she's the one that all the mean. Yeah, yeah. 东区分院各分我是 hot like me. 东区分院各分我是 free like me.Don't you? Don't you? Don't you?